娱乐转圈圈，明星快报报。大家好，我是祥子。明侦六第一案凶手揭晓，张若昀在嫁祸食物链底端。如此弱小文听歌打鱼，明星大侦探六惊喜回归。第一案夜半酒店里就出现了两名死者，但是作案工具却仍然没有下落，作案时间也存疑，案件中的许多疑点都还没有解开。不仅如此，撒贝宁和蒲一星两位侦探还要面临着要一次投出杀死两名死者的真凶这样巨大的挑战。作为明侦的撒贝宁，第一案中的表现让人好奇，不过撒贝宁也是逻辑相当清晰了，推理杨蓉的杀机是害怕真调查把他纵火的事情说出来，成为他和白敬亭在一起的阻碍。蒲一星听完瞬间 get 到了聊天记录中现在还不到时候的含义，两人反复推理，最后做出了一个重大决定，最后八票全中找出了真正的凶手，就是杨蓉扮演的蓉门童。这波操作下来简直是两位侦探的封神时刻，推理的过程简直太高能了。撒贝宁虽然推理精彩，但是节目中的戏精属性一点没变，当大家在密道里认真寻找机关的时候，他突然躲在拐角处吓杨蓉，还连带着张若昀一起被吓到，最后何炅刘昊然也加入其中，制造了连环惊吓，这可爱的表现简直就是集体三岁现场。撒贝宁节目中的脑洞很大，当他去侦调查房间时锁定了一面墙，大胆猜想门和墙可以一起移动，何炅猜测机关可能在门上，于是大家开始尝试各种触发机关，然后撒贝宁不经意间往反方向一推，整面墙都开始移动了。第一案最后的结果让人惊讶，没想到凶手竟然是酒店里金童玉玉组合中的蓉门童，他接连制造了两起事件，每个爱而不得的美女背后都有着不为人知的秘密啊。这季明侦六里面的每位嘉宾都很有自己的特色，何炅扮演的副经理精通各国语言业务，相当娴熟，是酒店里的全能 ICE。 撒贝宁的专业探案模式火力全开，抽丝剥茧，高能分析不断，刘昊然在好哥哥坏哥哥之间一键切换，伏地魔黑化起来一点都不好惹，还有张若昀饰演的张水手在女孩们的芳心里乘风破浪，帅是真的帅，但是扎起来也是够坏的。明侦六第一案凶手揭晓后，整理案件线索时，你会发现张若昀扮演的张水手处在嫁祸食物链处于底端，简直是最弱小的存在。白敬亭支开何炅调换了有毒的茶，嫁祸给了何副经理，而何炅干掉甄老板后让刘昊然误认为自己是凶手，嫁祸给了刘经理，而刘昊然则把带有血的衣服换到了张若昀身上，嫁祸给自己不争气的水手弟弟，而张若昀就是那个最弱小的存在，处在了嫁祸食物链的最底端，这样的结果也是让人想不到啊。在感情上乘风破浪的张水手在第一案里被层层嫁祸，一波操作下来也只有一个惨字可以形容了，他的故事从一开始不能做水手那天起，感觉一切都已经改变了。张水手虽然被嫁祸的遭遇很惨，但是张若昀的逻辑推理能力却很强，他推理出作案必备的条件，一是凶手一定会选择在6:55作不在场证明，二是蓉门童的房间便于隐藏行踪，所以最后张若昀把真调查案投给了杨蓉，但是第二个真霄云案投给了白敬亭，最后的结果却是两个死者都是蓉门童做的，也是很让人震惊了。明侦六第一案凶手揭晓，张若昀在嫁祸食物链处于底端，下期会有神秘嘉宾回归，下期节目里大家熟悉的鬼鬼终于上线了，他作为出题观景用，一道题就让众人在神秘小黑屋里翩翩起舞，由鬼鬼出现的探案现场秒变成了 KTV。 不过鬼鬼的惊喜现身还是很让人期待的。这篇报告完了，顺手点个赞都是对我很大的支持，谢谢。